我们全部在那找，好像只有人在跑，我们全部在看邱雨辰呢。因为我跟他们说，看他那个邱雨辰，人家三连击是三十秒。好，那你的下，你的下面。他很有名呢。翻译多了。可是人家说这个场地不好跑。进到前面点，我往那边左前面去的。好，报告，以下为国小一年级男生一千公尺针尖赛的复赛，总共有两组。第一组0212邱志强0074林威，进到前面点了。右老1120191徐成伟0702胡胜武0509全冲了0606